哎，莫德，你在干嘛？在洗机床，擦这么久机床了，这个机床你了解吗？肯定了解了。那你给大家介绍一下呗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们好新的是950W 的机床。这个一般呢，我们使用的是11千瓦的助电机，还有我们使用的是A2.6的助抽，我们采用的是8寸的卡板。在这个一关呢，我们搭配的是12公位的西辅导塔，左边的是55号的液压尾座。系统呢，我们使用的是短缩的988DA 的系统。还有需要了解什么的？如果听不懂的话，肯定你中文的话不好。